空翻蛙，我是战国导游月翔兵长，我是竹心片之助，欢迎来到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今天让我们继续聊聊怎么办家康第九集的内容吧。兵长，望月千代是谁啊？我看网络说她是女忍者，但是大河剧里面看起来像是巫女啊。早期讲到望月千代，通常会叫她望月千代女，不过这一次大河剧的历史考证，平山优老师认为望月千代女最后那个女只是一个惯用的女性称呼，所以应该叫她望月千代会比较适合。通说认为望月千代她是望月家当主的老婆，她统领了信浓国弥津村附近的步行巫女。什么是步行巫女呢？这是战国时代的传统信仰，传说她们有通灵的能力，可以传达神谕。因为战国时代的百姓原则上他们不能离开国境，也不能自由搬家，但是像是僧侣、三福或者是步行巫女，这些跟宗教有关的人则例外，所以一般会认为武田信玄任命望月千代女来管理甲斐跟信浓的步行巫女，实际上是要让他组织一个特务集团来帮武田家收集情报。大概在70年代的时候，有一位时代考证家，他推测望月千代应该也是忍者，所以后来就把步行巫女跟忍者这两个身份结合在一起了。不过讲到望月千代的资料起源，大多都是后世编撰整理出来的口述资料，所以他的证据不是很严谨。也有学者认为望月千代其实只是一个虚构人物。虽然兵长这么说，但我还是希望真的有望月千代啦。另外听说望月千代跟真田信村是远亲。望月家跟真田家他们都是信浓国的国众，在信浓国的小县郡打从平安时代开始就是织野一族的地盘，后来织野家又分出了海野、根津、望月这三个家系，真田家呢则是海野家的分支，所以网络才会说望月千代跟真田家是远亲关系。如果对真田家熟的人听到刚刚那些关键字应该会有反应吧，因为真田十勇士里面的海野六郎、根津胜八、望月六郎，其实他们的名字都是引用织野一族分出来的这些家族。而且望月家之所以会归顺武田信玄，其实也是真田信隆的功劳，所以无论是以武田为主或是以真田为主的作品，多多少少都会提到望月千代。难怪真田十勇士里面有一堆忍者，而且好像好几个人设定还重复了。兵长，本多正信为什么没办法保护他的青梅竹马啊？当然这一段是戏剧效果的虚构剧情啦，不过兵长还蛮喜欢这一段设定的，因为他可以看到战国时代的真实情况。在16世纪的日本战国时代，当时东亚遇到了气候异常的小冰河期，整个亚洲都陷入气候异常的状况，经常发生旱灾跟欠收的问题，所以有很多杂兵或者是村落的百姓，他们会自愿参加战争，因为如果打赢战争的话，他们就可以趁机去抢敌对村庄的战利品甚至是人质。这种行为呢，当时称为乱取。当时的战国领主其实也会对乱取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甚至现代人称为义将的上杉谦信当年也有参与人口贩卖的记录。当然啦，这是战国时代的文化，以现代的观点来看当然是绝对不行的事情。所以战国时代呢，原则上它是一个自力救济的年代，村落或者是寺庙他们都有自己的武力，或者是他们上缴保护费给领主，避免村庄因为战争而受到洗劫。就是因为战国时代已经很乱了，幕府颁定的法律已经不管用了，所以战国时代才会被称为是自力救济的年代。如果领主没有办法保护村落或者是寺庙的安全，村落跟寺庙就会拒绝缴税，或者是直接暗通其他敌对势力。所以本多正信在最后才会骂家康，是因为家康没有办法给予村落的百姓安全跟保障，所以百姓才会选择当时普遍认知的自力救济的方式，选择加入一向一揆来求自己的温饱。既然这辈子都没希望了，所以他们把自己的希望寄托在来世。虽然这一集加上回忆篇有点硬要，但还是蛮感人的啦。兵长，为什么大久保忠士好像从很久以前就跟本多正信这么麻吉啊？其实啊，这应该是从三河一向一揆的记录去倒推做的设定。因为在三河一向一揆之后，本多正信他被逐出三河国，
大久保忠士很有义气，帮本多正信照顾他的家人。而且后来本多正信能够重返德川家，也是因为大久保忠士帮他居中协调说好话，所以剧组才会提前把大久保忠士跟本多正信设定成是好朋友吧。虽然比起德川四天王，大久保忠士的知名度比较低，但是大久保忠士呢，他们在德川的家臣团里面影响力其实很大。例如说在三合一向一揆的时候，像是石川蜀政啊，或者是酒井忠次啊，或者是本多忠胜的家族，他们里面都有人选择参加三合一向一揆，就只有大久保家族完全没有跑票。所以从这一点来看，就可以知道大久保家的团结力很强。而且在一向一揆结束之后，大久保忠士还帮其他很多人说好话，让他们能够顺利返回家康的旗下。所谓四天王有五个人，所以大久保忠士就是德川四天王的第五个人咯。兵长，这一次的三合一向一揆为什么有点虎头蛇尾的感觉啊？真的是因为家康振作起来了，所以他们就逆转胜了吗？其实历史记录里面的三合一向一揆中间的战况还真的是有点不明不白。战争呢，大概是从1563年的阴历十月开始，但是大规模的战斗呢，是发生在1564年的阴历正月。当时一揆军就去攻打大久保一族的城寨，家康听说战况不利，所以他亲自带人去救援大久保忠士。只是大和剧呢，把它改成上一集是家康亲征率领众人去攻打一揆军的寺庙。在片子里面，大久保忠士不是被石头砸伤眼睛吗？应该就是象征这一场战争很难打。在二月的时候，还是陆续有发生一些小规模的战斗，但是双方分不出胜负。讲到战国时代的一向一揆，很多人都会想到本院士在后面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但是这一次的三合一向一揆，其实跟大阪的十三本院士总部一点关系都没有，完全是三合国境内的一向宗寺庙，还有那些反家康势力自发性的抗争。而且像是吉良义昭啊、松平昌久啊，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各自的打算，导致反家康阵营呢，普遍缺乏一个共通的明确目标，加上他们横向连结也很差，所以打没几个月之后，一揆众的士气就散掉了。其实这种情况在现代的社会运动也很常见。至于这场战争到底是怎么结束的呢？其实有两种说法。大和剧是采用了水野信元出来当调停人的说法，但是其实还有一个说法，这一次的大和剧有稍微埋一点点伏笔。在第八集大概9分40秒的时候，有一个拿着长枪叫做半之城的人说他也要去参加一揆军。这个人呢是丰屋半之城，有一说认为是他在二月的时候主张跟家康要谈和。关于这段剧情，在远足文化出版的德川家康小说第四集里面也有提到，有兴趣的人可以找来看看哦。讲到这里，真的要感谢 KKTV， 就是因为有正版授权的播放，兵长才能用线上收看的方式回去再确认这一段剧情。虽然网络上有很多迷之管道，但是有正版可以看，大家还是支持正版的会比较好哦。这样子才能期待今后的大和剧也能在台湾播出嘛。兵长，你该不会是贪图明年大和剧女主角极高游离子的美貌，才会呼吁大家要看正版的授权吧？这一点就任凭大家想象咯。兵长，最后家康真的毁约了吗？没错，不过毁约这件事情呢，不见得是水野信元提出的意见，应该是家康自己的想法。在二月的时候，家康跟一揆军他们在寺庙里面签订协议，家康答应要赦免那些参加一揆的人，并且照旧恢复寺庙拥有的不入之权。可是等到一揆军离开寺庙之后，家康就开始玩一些小手段了。虽然家康答应要赦免家臣，但是像是本多正信兄弟，还有鸟居家的人、渡边家的人，有一些人没有得到原谅，他们被逐出三合。另外关于那些一向宗的寺庙，家康要求他们要改宗派，如果不愿意改宗派的话，就要拆毁寺庙并且放逐僧侣，也就是家康在大和剧里面使诈说要把寺庙恢复成荒地的这个说法。这个说法呢，主要是来自三合物语的记录。三合物语是大久保忠士他弟弟写的书，其实他书里面的立场会比较偏袒德川。既然连偏袒德川的书都说家康使诈了，所以这件事情应该有几分可信度吧。家康竟然不讲武德，用骗的。
三河一向一葵历经了三集，终于画下句点了。虽然剧情拖得有一点长，但是里面埋了很多历史的设定，还有当时当代人物的观点，所以整体来说，兵长还蛮喜欢这三集的。而且许多担任配角的人物，同样在这一集也发挥了很大的功用，像是鸟居老爷爷，他面带微笑的说：“主君就只能相信家臣，不然就是杀光那些所有可疑的人。”这一点表现出战国时代的君臣相处之道。战国时代的君臣关系不是江户时代的武士道那种君要臣死臣不得不死的年代，而是一种水能载舟亦能覆舟的平衡关系。还有在上一集，岛哥参加一葵军的夏目广次，他这一次获得了家康的赦免，你可以看到他浑身颤抖，最后掩面哭泣的表现，这个一镜的表现真的是太精湛了。当然本集的 MVP 就是松山研一饰演的本多正信咯。他一开场沉思回想自己过去的往事，立刻又能切换成开朗模式去鼓舞一葵军。在最后前一刻他还板着脸孔斥责家康，说他没有尽到领主的义务，后一刻又开始嘟着脸颊为家康设想计谋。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样去评断演员的演技好不好？兵长特别注重的是演员的情绪变化，特别是在一镜到底的情况之下，如果演员能够很自然地表现出他的情绪转折的话，兵长看到都会觉得非常的过瘾。当然啦，除了演员的情绪转折非常自然之外，兵长也很喜欢本多正信他去斥责家康的那段话，特别是他说家康只是为了要救自己的妻儿，这种个人理由就能发动战争。兵长特别喜欢这一句台词。对我们来说，法律是真的能够保护弱者的时代，所以我们很难去想象战国时代的村落或者是寺庙为什么他们敢暴动抗命。但是在战国时代，就是因为领主跟法律他们没有办法保障百姓的安全，所以百姓才会发动抗争，采取自力救济的模式。最后家康能够用武力或者是用骗的去平定山河一向一葵，其实是因为当时的山河国没有外敌的威胁。但是这件事情其实是有留下后遗症的，一葵军主动放弃自己的自卫能力，也同时丧失了那些可以运用的筹码，所以在神明面前压手印发誓的誓书立刻就变成历史文件了。那些相信家康和平协议的僧侣还有一向中的信众，就只剩下流亡的一条路可以选了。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不是吗？好啦，这一期的内容就聊到这里咯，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我们下周再见咯。